为什么洒水车常年不换歌？为何下雨天依旧洒水？到底什么原因？在城市道路上，我们经常可以看到洒水车的身影，尤其是在夏季高温天气里，每逢午后酷热的时候，市民们都能看到洒水车放着经典怀旧老歌，缓慢地穿梭在道路两旁，不停地喷洒清水。每当洒水车经过，周围的尘埃瞬间减少，气温也瞬间降低，让人倍感清凉宜人。而且每当洒水车驶过时，我们也都能听到一段欢快的音乐。然而令人疑惑的是，无论是春季、夏季、秋季还是冬季，洒水车播放的音乐总是一样的。有些地方选择了孩童最喜欢的《世上只有妈妈好》，而有些地方则播放着动听的《兰花草》。很多人都抱怨说，每次都听到同一首歌，已经听了好几年了，早就厌倦了。为啥洒水车就不能换一首歌呢？更令人疑惑的是，一些市民发现，即使是在下雨天，洒水车仍经常在路上进行洒水。不少人认为这样做实在是太浪费水资源了。那么，为什么下雨天洒水车还会在外面洒水呢？我们先来说说音乐的问题。其实这个是不能随便更换的，因为洒水车上的歌曲是内置在喇叭中的，如果要更换，必须拆下喇叭的电路板，并重新设置数据。毕竟这些歌曲都是在出厂时直接装备好的，司机无法进行更换。另外，环保部门要求洒水车上播放的音乐满足几点要求。首先，音乐不能侵犯版权，否则环卫部门可能会收到法院的传票。其次，音乐必须耳熟能详，即中国人都熟悉的类型。第三，音乐必须是轻音乐，且尽量选择老歌，这样既好听又不会平时有人播放。如果选择了热门歌曲，路人听到后不会有条件反射效果。就拿《世上只有妈妈好》这首歌来说吧，几乎每个中国人都听过它吧。但是平时很少有人会在手机上下载并播放它，也不会有地摊或店铺会放这首歌。尽管这首歌很知名，但平时很少被人唱，这使它成为训练路人反射能力的绝佳选择。一旦听到这首曲子，你不需要看就会知道是洒水车来了。所以说，小小洒水车确实有些内行，所选曲目可不简单。一般来说，在下雨天的时候，道路上的积尘泥土就会被雨水浸泡，导致其变得松软，附着力也会降低，容易转变成泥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利用洒水车上的高压水枪冲洗路面的话，就能迅速将泥浆冲刷到下水道，从而彻底清除顽固污渍，事半功倍。同时，这也可以消除车辆打滑和行人滑倒的隐患。并且，下雨天道路周围的树叶、纸屑和塑料袋等垃圾容易附着在路面上，给环卫工人的清理工作带来不便。人工清扫既费时又不安全，而且还会对交通产生影响。因此，在下雨天采用洒水车进行冲洗后再进行清理，能够更好地保持道路的清洁。此外，在建筑工地附近，工程车上的建筑垃圾和泥土也会给施工路段的清洁带来困扰。当地面上的泥土过多时，很容易形成泥泞状态，从而造成更多地面的二次污染。因此，使用洒水车进行路面冲洗是非常必要的，并不属于浪费水的行为。